继续介绍2014年环绕625391，本个的记录歌五官转合四会，它是桃园信歌中山分会，歌数有7000多语，请郭董分享一下这个歌的特性。这支它本身是麻音配小迪克的最后一支侄子塔拉，在艾尔康普那边跟他买的，他有配到艾尔康普的雀，那只公歌特别优秀，是艾尔康普的百年之王啊，那只雀是非常优秀的。握在手上的，握在手上感觉非常的硬，非常的壮，非常的扎实，非常的扎实，非常的扎实。而且这种歌是春夏秋冬都可以用。那这支也为你获了。领了很多很多奖品。对对。它的特性是好坏天都来。对，好坏天春夏冬都来。春夏秋冬都可以。我们这个猛将春夏秋冬一年四季都入啊。